假设今天一号、二号跟六号还是完全共估，只要有任何一个号码它的尾数一二六没有中的话，市长可以帮我们把这个现场这一杯香菜汁给喝下去。号称中奖率最高的易放券，周三下午进行第一轮抽签，预计数位加纸本将抽出75万名幸运儿。我的命运还好，已经有六了，96号。第一抽就出现尾数六，让去年被称为边缘人的一二六们，这次终于不孤单。价值600元的易放券，数位部分中奖号码分别为96、15、07、30、73、98、19、11，总人数654167人。纸本券则是39、37、23、36、79、08、14、75，得奖总人数162707人。幸运中签者，数位部分下载易放 Next APP 登入领取，纸本则是11月10号起可到四大超商，使用期限跟五倍券一样。到明年4月30日，可用于表演、展览、电影院、书店等地方。四周下来的总中签率会有26%、27%，然后纸本券的总中签率的话，应该26%。这是一个很神圣的时刻。来，那我们就先抽出第一组幸运号码。同天上午，农委会的农游券也公布幸运中签者，价值888的农游券抽中身份证尾数号码分别为89、32、54、597、453及152，总人数为23695人。同样也是需下载农游券 APP 做使用。不过有不少网友眼尖发现，有些数字跟前一天的国旅券重复了。依照加码券的游戏规则，一周只能抽中一种，四周最多中四种券，所以若是两种都有登记的，则以先抽中优先。各部会推出的八大加码券，一连四周都会进行抽签。忘记登记的民众，到10月29号之前，都还有机会来成为加码券的幸运儿。华语新闻蔡宇智、王长卢台北报道。从台湾视角观察全球，掌握瞬息万变的世界。我是何荣，每周三、周六晚间9点，我在寰宇全世界。2.0全新出发，带给大家崭新的国际观点，请锁定寰宇新闻台。